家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不得不说，周深的歌真的太适合青春，从来不及勇敢，勇敢追求心中所想，共同期待美好的明天，道有我中，意气风发捍卫信仰，执着追求最亮的光。这两首直接歌颂青春的歌曲，听的人热血沸腾，以热血铸就青春，用梦想对答世界，有梦则刚，初心不忘，明天有你，有我，有我们。在周深的众多歌单中，太多歌曲都是青春标配，青春的能量充满其中。关于青春，谁没有梦，谁不是不同，就让我们去飞吧，不害怕青春是你的家，就让我们去追吧，敢于奋斗的青春，最无憾的时间。请笃信一个梦，平凡的梦啊，终会被成全。幸好你从未因疲惫选择停留，有熟人的呼唤声引你向前走，敢于平凡也会有所展现。无所畏惧，也许途中有暗潮汹涌，不停下脚步，所有感动都在我心中，爱会延续点亮希望灯火，让我能在未知旅途中无所畏惧，坚持会发现不一样更美更好的自己。这就是青春最燃的模样，用音符谱写年华，用歌声唱响青春的担当，展现青年一代人的态度和信念，肩负使命，更无所畏惧，充满活力又自信有担当。众多歌词中，青春的能量扑面而来，欢快的节奏充斥着青春的活力，很喜欢周深的歌，喜欢那种积极向上的蓬勃生命力。就在前不久，周深为健团百年演唱的主题曲《有我》上线，毫无疑问的，这首歌必将掀起巨大的风浪。周深独特的嗓音配上充沛的感情，将这首歌的真谛传递开来，青年一代就是要去追逐光，一同奔赴未来。歌曲的热度正在持续升温中，官方又发布了最新的 MV， 一百年的历史厚重感扑面而来。虽然相隔时间久远，但是每一代青年人的所作所为都是一样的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有你，有我。新歌 MV 一出现，各个地方的官方立马就开足马力进行宣传，不少普通听众在循环播放的同时，也点入了朋友圈或者好友圈，分享这一首好歌。你可以对周深进行各种的点评，因为好的或者坏的，他都会通通接受。作为一个公众人物，这是他必然要经历的。喜欢周深看待这件事的态度，寻找好的方面，不好的方面，一笑而过。这才是年轻一代的态度，做最特别的自己，走不一样的道路，自己的人生自己做主。周深更是用自己的歌曲融入了自己的态度，用自己的方式表达出青年人的态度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